哪怕你从来不碰游戏动画，这些洗脑音效你也一定都听过。最值得一说的，那肯定就是哈基米。从凯奇上一次提到哈基米到现在，哈基米这个梗已经进化出了完全不一样的形态了。不到半年时间，利用哈基米作为音源进行编曲的创作越来越多了，几乎每首曲子都被哈基米给荼毒过了。其实这个不难理解，在最初哈基米被滥用说是猫，动画观众还在极力澄清，解释着哈基米是蜂蜜的意思，音效出处是赛马娘，但是猫用没有。于是他们在之后选择了顺从，并且对这个梗进行了第二次解构，祭出了二次元最强大的解构概念神鬼畜。所以现在你会听到茫茫多的哈基米之歌，反而成功拦截了哈基米是猫的风向，甚至让原本使用哈基米这个词的人开始反感起了哈基米，还挺有意思的。我们或许正在见证一场宏大的互联网魔音演变史，不知道接下来的哈基米和曼波会有什么样的进化，我们一起To be continued。 大家或许经常在各种搞笑整活博主那边看到这样的活儿，一个很明显要出事的瞬间，画面变色，一个箭头指出来 To be continued。 比如这样，笑点解析在尴尬瞬间即将开始的时候插入未完待续，达成了一种令人忍俊不禁的笑点。而这个的出处那就是啾啾的奇妙冒险，这本来就是一个很正常的未完待续，但意外的很有节目效果，所以搞得非常出圈。我相信看动画的观众哪怕没看过啾啾也肯定都知道，不可能没有人不知道。如果不知道，那我是笑点解析，笑点解析。哇！金色传说，这两个音效分别来自魔兽世界和炉石传说。这个哇金色传说是炉石开卡包的时候出京城的音效，情绪价值拉满了好吧。而这个听着有点恢宏的嗡的一声是魔兽世界里达成成就的音效，能听到的地方是真不少，但是知道的人恐怕没有那么多。其实魔兽世界贡献的音效真的特别多，比如这个当当就是打开拍卖行时候的音效，老牌网红游戏留下的东西确实有点东西啊。而除了一些逐渐变成梗的音效，还有很多在各种综艺里被用烂的了，我随便放你绝对都听过，这些是俺妹里的。这个是摩卡少女樱里的，这个是我的青春恋爱物语果然有问题里的，这个是我的朋友很少里的，还有这些是幸运星里的。阳光春日一夜贡献了非常多，神仙小更是这类曲子的圣体，有不少营销号的小曲儿都是出自神仙小之手，而央妈似乎很热衷于使用好妹妹的 BGM。 你还见过哪些明明出现的频率超高，但其实是出自动画的音效吗？在评论区发一发。我是凯基，我想和你聊聊动画。